台语故事人生爱王孙杜甫，爱王孙，作者杜甫。中安城头草碧乌，夜飞烟柳闻香呼。犹向人家独大屋，屋底达官做皮肤。金鞭断节九马术，不足不得当地夫。摇下宝决青山湖，可怜王孙乞老牛。文子不肯道姓名，但得困苦乞归奴。已经白日串经极，身上无有原皮肤。各地子孙尽良准，良将自有伤人殊。豺狼在一，良在野。王孙献宝千金夫，不敢用语临高夫。且为王孙立誓书，昨夜东风吹叶声。东来不得满旧乡，朔风见日好身手。石河涌水金河如，且闻天子以团会。圣德不福人贤福，花纹内面请雪体。身不出口他人知，爱在王孙心不输。我能家去无时无。谢谢您的观赏，希望您会喜欢我为您制作的影片，请支持我，点击 subscribe， 然后再单击小铃铛。请点击下面观看同一系列的影片。